装，你接着装，我俩就认识一天，你就非我不可了。而且如果没记错，你是我闺蜜的相亲对象，对吧？那个时候我还在嘲笑她今年相亲不知道几个呢，她是懂必称的。我想作为她的好闺蜜，还好这种事轮不到我。要不是这事是你提的，我还真信你有这么好心了。我这满嘴芬芳要憋不住了。不管了，一会上线的是谁，我都要把钱要回来。你好，结婚我是认真的，孩子跟你姓还是跟我姓好呢？要不生两个？到永远多渴望，他在说什么梦话？那个男的不就在这吗？在你身旁吧，这情歌慢慢唱。